悲伤火起于哪里呢？火起于肺，所以有些人经历一些哀伤之事，就会咳嗽、胸闷、不舒服，甚至干咳、流鼻血。比如有些人家里丧失了亲戚，哭得感天动地，那几天茶饭不思，泪水都流干了，鼻子就流血，还咳嗽，这时怎么办呢？枇杷清肺，所以这种火我们用枇杷叶熬水兑点蜂蜜一喝，肺火就能平息。所以你如果懂点中医，碰到家里有亲戚朋友遇到哀伤的事情，流鼻血或者干咳，叫他到药店里买点枇杷叶煮水后兑点蜂蜜，吃了过后气就下去了，火也消了。气顺则火消，